西部闹旱灾，东部却发生淹水灾情。瑞穗乡的鹤冈村沿着河堤修筑的灌溉水圳，前几天河川局在进行堤防环境维护清理，疑似把砍除的杂草弃置在水圳沟里头，灌溉水溢出了倒灌农田，成了一片汪洋。而乡民代表也会同公所还有南区乡镇中心到场会勘，也向上通报。第九河川局的七月厂商呢，在今天一大早也到现场清理处置，所幸没有酿成重大的农损灾情。才刚春耕的农田不见绿油油的秧苗，反而成了一片汪洋。不仅农民，就连前来会勘了解的乡代表林玉芬也傻眼。不到那个秧苗，是农民的秧苗都被盖住了。哎，你看嘞，淹了，淹死了。秧苗哎，是，都在里面啦。西部闹旱灾，东部怎么会发生淹水灾情？乡代表林玉芬会同了乡公所技师以及县镇南区中心副主任周玉梅到场会勘。部落头目指出，这区沿着河堤并行的灌溉水圳，又再度因为河川局砍除清理河堤杂草环境，将杂草弃置在水圳沟里而酿祸。一同会勘啊，满满的水都流到这个水田里面，已经淹没那个稻秧苗已经大概两倍高了，很深，所以感觉灾情非常严重，所以我们都就是紧急，那我们公所也紧急跟九合局联系，然后我们周玉梅副主任也紧急跟县府汇报，那县长也非常关切这件事情。乡代表林玉芬等一行人沿着水圳沟查看，仍可见砍除的杂草堆满了整条灌溉水圳，导致了水无法排出而溢出，淹没农田。会勘后也立即向上通报联系。第九河川局开口契约厂商获知后，也在今天一早立即到场善后，恢复了水圳的畅通，及时改正，因此并未酿成重大农损，农民也松了一口气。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